我们进入另外一个话题，就是请您讲一讲，万一美国人不真诚了，按照您的逻辑，啊，拜登先生赢了，你又觉得是什么原因让拜登先生赢的？能不能也假设一下？如果拜登赢了，我想呢，这个川普是有一点的责任的，因为他长期太嚣张了。他这个外染的这个肺炎病毒啊，就4天出来，啊，然后这场戏啊，我觉得有点过火了，并不是说他染病这个是戏，而是他太沉迷啊，这个，要做大英雄了，而现在死了20多万人，美国的这个，啊，在这个愁云惨雾之中，你川普这样像这个希特勒。参加1936年柏林奥运会，这样从天而降，然后以大英雄的姿态，坐着开篷吉普车进这个柏林的运动场绕一圈了，这种是让人不是太舒服的，啊，这是第一，这是第一，啊，第二，现在美国确诊有多少人？有这个三百有没有300万人？还是800万人？不，800万。800万人要命了，死了差不多30万人。据说这啊，没有个30万，20多万。死了20多万，而且是老人家居多，因为这个老人一染病呢，这个死亡的风险比年轻人高1000倍。这个20多万死的人，可不可以只假设绝大多数都是川普的支持者呢？缺阵的800万人，啊，会不会心里有气，觉得最后这个责任还是你川普大嘴巴啊把他给惹来的呢？缺阵以后啊，他还会不会出来竞选呢？还会不会出来投票呢？还是有很多的还在医院里接受治疗呢？是不是？所以呢，这些缺阵的这个肺炎病毒的病人。啊，或者是死去的人，可能大多数都是川普的选民。你别小看了，上一次2016年，他输希拉里200多万票。对于川普来说，每1万选票都是很重要的，因为上次他也是很侥幸的赢了选举人票。这一次这6个摇摆州，他一个都不能失。如果要丢1到2个，那就非常的危险了，啊，因为人口多的大州，像这个，加州，你知道，都很多这种移民跟非法移民，对不对？这个佛罗里达州本来呢就是这个白人再加一点的古巴的难民，现在这个外来人口啊，这个黑人加拉丁裔啊，也超过了33%。连阿利桑那州这样的在中部本来传统都是这个共和党的这些啊基本盘呢、啊，这个外来的移民跟非白人呢、啊、都有32%，啊，这些由于近年这个所谓的政治正确，这个西方的这个民主党里头这个左派故意搞分化。搞种族辩论，而且呢，这些很多这些非法移民啊进来了以后呢，最近这十几年特赦了1000万人，这1000万人都是民主党的基本的新选民，所以整个美国的人口的版图啊，跟40年前相比已经不一样。今天的加利福尼亚州乱七八糟。跟里根当州长啊，阿诺舒华森辛呃是呃辛内加啊当州长是两回事情，啊，这个哈里斯就是这个贺锦丽啊，在加州这个活动的时候就主张，有这种抢案，如果你损失不超过1000美元，警察局就不要受理算了，因为太多了，是不是啊？这个加州跟这个很多这种底特律，你看这个底特律更惨了，68万人口，但是失业人数31%到50%。本来川普就想力挽狂澜，就对症下药，希望
复兴底特律的汽车制造业，但是才两年多又弄出了一个肺炎，是不是？啊，所以他壮志未酬，啊，事不瞑目啊，是不是？如果这个川普啊输啊，真是我想是美国开国以来民主历史总统选举史上第一冤案，死的可比刘少奇还要冤。所以 啊我是希望这个美国人民能够做出常识的抉择，并不是说川普是个圣人，绝对不是。如果我是伙计挑这个老板，我会挑这个拜登，哇，我愿意拜登当我的老板，因为这个老人痴呆啊，这个人呢脑筋迷糊，他当老板最好，我可以开小差啊，然后他到一天都迷迷糊糊的，对这个账本呢也看不清楚。所以要是我是打工仔，我一定希望拜登是我的老板，我不会要川普是我的老板，是不是？所以我很客观。要是我是妓女，我是性工作者，我宁愿接这个小杜鲁多跟这个奥巴马的课，为什么？因为他们长得帅，我不会要川普这种课啊，因为他像个一团大肥肉还胖，要我是小姐，我绝对不会要川普，我这个票一定这个职业这个票投给小杜鲁多跟那个这个奥巴马啊。但是如果我今天是美国选民，两害相权取其轻，这一票绝对不能投给拜登啊。还有一个理由，据说拜登当了总统以后会对中国更狠了，更不利了。为什么？他能够团结欧洲啊，啊，他能够避免了这个这个川普的毛病啊，啊，据说这个拜登当了以后啊能够把这个什么奥巴马那个时候 TPP 也把它重新建立起来，对中国更不利。川普如果能连任，反而他还可以松一口气，一些这个选战打中国牌啊，他都是烟幕，他都是想啊自己连任，他连任成功了不是对中国会松手吗？这就好，是不是？所以呢，为了中国的利益啊，为了中国好啊，我都认为选川普比选这个拜登好，是不是？嗯，好啊好啊，我们未来的几个星期我们会有更多的时间来讨论这个美国的大选。感谢陶杰先生啊，但是呢美国的大选呢现在选情是千变万化，甚至每时每刻都不知道啊这个下一分钟会发生什么事情，所以我们以上的分析啊只是基于这个阶段所了解的情况跟大家呈现的分析的观点啊，不敢保证说一定讲对或者是讲错啊，这个不要在大选之后拿过来对比啊，就是我们只是在此时此刻给大家一个参考而已。非常感谢陶杰先生啊，谢谢谢谢，下个星期见。好，谢谢谢谢谢谢，下个星期见，下个星期见，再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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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好，谢谢谢谢。